桂林山水好，你要不介意，我们就在这儿拍婚纱照。 挑选了挺长的时间，问了你身边最好的朋友，大家一起给的意见。不用太紧张，这不是婚礼礼服，只是用来拍照的。正式的礼服，当然要让你自己来挑。而且，特地选了今天，对你来说有纪念意义。 毕业快乐！可是，我不敢当着这么多人面拍照，尤其还是这种。 不自在啊，我只是跟他们说想挑件礼服给你，并没有说在阳朔拍外景。那我们悄悄的，还是那个样子。 哎，你们俩终于来了，好久不见，我在水边待了一下午了，一直看着那太阳，生怕它下山太早了，赶不上你们拍照。你男朋友眼光可真好，选择阳朔这个地方拍摄婚纱外景。谢谢老板，不客气，只要是喜事，我都喜欢，沾沾喜气嘛。田老板来了，哎，那两位说是你朋友啊？对，是。还记得我吗？ 2年前的石周年庆，你是摄影师，生生竟然没忘了我。不枉我从市区特意赶过来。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去忙了。好。我呢，就是没见过的了，完美配音过去的一个小透明。今天呢，走你的化妆造型。你好。终于抱到强老板的女朋友了。哎呦，你矜持点儿。你不懂，社团老师对强老板的感情。 见到他女朋友可高兴了，从心里就高兴。行了，抓紧时间，咱们在天黑之前拍完，妆发给你半个小时 ，OK 吧？小意思啦。那咱们先上去。好，那走，咱们这边。好，走。在那儿。来来来，这是刚才那个美女老板娘特意空出来房间给你们化妆用的。 开始吧，坐。来，看看风景，刷刷手机，把歌舞车都装满，让强老板给你买单。那你们先忙着，我下去一下。哎呦，还怕他跑了呀？喂，我记得他追你那年，你还没毕业吧？大四。 现在呢，在哪工作？今天正式毕业，刚参加完研究生毕业典礼。今天典礼下午就飞过来了，哟，上午毕业照，下午婚纱照呀。真牛！我没想到他会这么安排，给了我一个惊喜。 Thank you.
起，描摹一笔深浅与天外星，一点一滴勾勒出昨日今夕，和眉眼如画的你共同写意，漫过山峰的雨雾轻轻，似是看不厌走不倦的曾经，这一路千里共繁星，我共你走下去，百年与共一朝一夕，如同云滴是天下雨，你低唱的时候我动了心，从此耳畔一更新三更雨，千万种声音中听见你，千万种声音都孤寂，听见你独白句，说我很想很想你，如读懂一幅画外音，读懂你的悲喜，一遍遍日久生情。你今天穿的和平时上台不一样。千万场人声鼎沸里，听出你的声音，说我很想很想你。清晨面千万个朝夕，温柔如清晨雨，轻落在。